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夜航城。然后我今天准备给大家做一个开箱视频。然后因为这个开箱视频，然后我就囤了很多快递，一直没有拆。然后很多东西也是本来不想买，但是为了开箱还是买了的。然后我们现在一个个来看看。先从小的开始，从这个开始看。不知道大家的淘宝名是什么啊？反正我的淘宝名叫权志龙，因为我蛮喜欢权志龙的。第一个是一个这应该是我买了一个眼镜啊，一个耍酷的眼镜，小眼镜。好，下一个，这是一个什么东西啊？好像是，对，这是一个修丽可的精华，因为总是被吐槽黑。然后刷了一些视频，小红书都说它可以美白，我就入了一个，我准备看看有没有效果啊。修丽可的一个美白精华，有效果的话，大家可以去买一下。来，下一个，这个东西就厉害了，这个是沙宣的小夹板，当然不是弄头发啊，但是准备学习一下。我看谢运泽的视频，他说这个小夹板男生用就够用了，然后我就去入手了一个啊，也不知道好不好用。好来，下一个，星巴克，因为每天晚上就睡觉前我就多喝水，睡觉前吃这个东西，然后每次第二天起来就很容易水肿，然后我就买了一点美式，买了很多美式，买了这么多。下一个，这个是帽子。我买帽子最大的原因就是我没有工作的时候真的很不喜欢化妆洗头，所以我就买了这样一戴，啥也看不着，然后再戴个口罩，就遮得干干净净，所以我就很喜欢这个帽子，可以把自己挡住，挡得干干净净，还是挺不错的。大家最近看我直播，然后看我发的照片视频，我应该看到我最近很喜欢买这个衬衫，但是为什么这件衣服怎么和我想象中的不一样呀？我先穿上它试一下。其实也还好吧，也没有说那么的老气，但其实也还好吧。不过我也不一定会穿出去。啊，这是我爸寄给我一个保平安的一个符。每年过年，我爸爸都会回老家跟我求一个祝我身体健康这个保平安的一个符，然后每次都会寄给我，每次都把它放在我的包包里面，今天也不例外。好了，下一个，这一件好像又是一件衬衫，我怎么又买了一件衬衫？它和我想象中的真的不一样。我在淘宝上看它的图，真的挺好看的呀，为什么买过来就是这样子的呢？果然这衣服还是得去实体店看，但其实也还好。这个是啥？这个是我洗衣服的，这个叫什么？洗衣凝珠啊，这个味道还挺好闻。反正我一直洗衣服都用它，把衣服丢进去，然后丢1到2个丢进洗衣机就可以了。这个还蛮香的啊，大家可以买个试试。最后一个快递是我经纪人寄给我的，西姐一箱衣服。让我们来看看他给我选了一些什么衣服寄给我的。哇，天哪，3件衣服。第一件衣服是一件衬衫，这一排挺好看的。第二件是一件羊羔绒的外套，但是后面2件都是羊羔绒的外套。一件黑色的羊羔绒，还有一个是白色羊羔绒。你看，那今天所有的快递我都看完了。好，今天的开箱就到此结束了啊。虽然我开箱比较无聊啊，就是给大家看一下我平时买了些什么东西，主要是也没有做过什么测评，刚开始拍这些东西啊，以后会更好。好，大家再见，我是亚神，下回见。